海贼王砍食狼火，不过大战结束，桃之助必将觉醒凯多之力，随助海贼王1008话的到来，黑炭砍食狼彻底沦为无法洗白的角色，其烈性让无数海迷嗤之以鼻。不过从某种意义上来说，他对黑炭家族的忠心是令人敬佩的，即便丢弃性命也要护心一下九侠和光月一族，只能说砍食狼彻底误入歧途。看来尾田老师这次是不想让砍食狼洗白了。砍食狼无法洗白，回顾下砍食狼的罪行，砍食狼在20年前就成为黑炭大蛇的间谍，当时玉田跟凯多大战之际，凯多早已排兵布阵等候玉田以及九侠的到来，正因为砍食狼将信息告诉大蛇，才让凯多换甲之兵，即便提前做好准备，凯多也差点在这场与玉田的战斗中丧命。如果砍食狼没有将20年前的情报报给大蛇，那么玉田的突袭自然杀得凯多措手不及，提高胜算是必然的事。之后跟随警卫们等人来到20年后的和之国，在此期间继续向黑炭大蛇汇报军情，包括警卫们等人的作战计划、地点等重要信息。好在警卫们智力超群，导致砍食狼的情报出现偏差，不然20年后的大战恐怕也会被扼杀在摇篮之中。直到最近1008话更新，砍食狼再次上演作死行为，他居然画出甲与田来迷惑九侠，并企图将赤鞘九侠炸死，这种污蔑救主抵曾经恩人的举动，不仅让赤鞘九侠愤怒不已，也惹怒了不少海迷。显然砍食狼的诸多操作导致自己不会被洗白，很多海迷表示如果这样的角色洗白，那么自己就退坑。不过从某种意义而言，砍食狼对黑炭大蛇的忠心让人心生敬畏，个人猜测砍食狼除了无法洗白之外，甚至有可能会在这场战役中牺牲，不知道尾田老师会安排怎样的死法放在砍食狼的身上。桃之助或将展现凯多之力，在上一话剧情中，我们已经了解桃之助曾食用的恶魔果实正是来自凯多血统因子所制造出的，这就意味着桃之助的体内暗藏凯多之力。而在海贼王1008话，桃之助表示已经可以稍微控制住果实能力，这就证实尾田老师有意想让桃之助在和之国大战中展示出体内凯多的血统因子，从而迸发出如同凯多般的果实力量。凯多的鱼鱼果实是怎样的威力，我们有目共睹，虽然以目前桃之助的状态来看，似乎这是一个不可能实现的梦，但他体内隐藏四皇的血统因子是最好激发果实的工具。一旦血统因子被桃之助完全吸收融合，那么变成像凯多那样的真龙也并非不可能，当然实力肯定与凯多没得比，这里只是说桃之助有可能会变成真龙而非桃色小龙。个人猜测在之后剧情中桃之助必将亮眼，既然四皇凯多已经有对手了，那么黑炭大蛇将会是桃之助最有可能碰到的敌人，于情于理两人都会发生一场较量。
刚化身为真龙的桃之助对上八岐大蛇，将军之争一触即发，其精彩程度不言而喻。你认为桃之助能否展现凯多的力量呢？请在评论区发表看法吧。你喜欢这个视频吗？希望你能有一些放松和娱乐的时刻，立刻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吧，并且不要忘了留下一个喜欢，订阅我。再见。